诗篇第144篇第1个诗：上主我所倚靠的石盘，应该得到称赞。伊训练我的手，熬精剑，教我的指头仔有技巧熬烧台。伊是永远听我的上帝，我的要塞，是我的堡垒，我的拯救者，是我所倚靠的盾牌。伊互日邦降服伫我下面。上主啊，人算什么？你遐尼关心；土罪的人算什么？你还遐尼照顾。人的性命亲像喘一个气，伊的日子亲像影，真紧就消失。上主啊，求你踢开天，亲身降临，蒙山互山青烟。求你发出四呐，甲对着赶线。求你射箭，互引四线。求你对顶面伸手救我，救我脱离大水。解救我脱离外邦人的手，因的喙讲白贼，因也正手做伪证。上帝啊，我要对你唱新的歌，用10条弦的瑟唱歌称赞你。你互君王得胜，救你的奴仆大笔脱离豺人的刀，求你解救我脱离外邦人的手，因的喙讲白贼，因也正手做伪证。愿我的查某囝当少年勇壮。亲像树仔无生，阮的查某囝真水，亲像王宫雕刻的石条。愿阮的七仓满满，有蹲逐种的美牛。阮的羊伫山野生炭，真清真慢。愿阮的牛肥搁敖生。即句嘛通译做：愿阮的牛拖米满载，声墙无受弄破，无人受掠去异邦，过市无哀哭的声。享受这款敬奉的子民真有福气，认上主做因的上帝的子民真有福气。